谁让你上桌吃饭了？啊！对不起，大哥，我心疼了，不能规矩，饶了我，大哥。<笑>饶了你？看你心直面肉的啊！一会儿让大哥好好享受享受啊！你要干什么？啊？干什么？走！妈，这么会打游戏啊？ Yes， 漂亮！是你啊，二当家，你看你闹事了。行行，知道了。哎，等着我啊。哎你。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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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 今天老子滚过来！凭啥呀我？还是这么……等他醒了，让他们住到禁闭7天，少1分钟我就把他按在马桶里淹死。找我干什么？ 我来找你退婚。退婚？你看你现在都堕落成什么样，这么长时间了，还在这儿当狱警，我们叶家丢不起这个人。所以你专门跑来找我，就是为了退婚？毕竟当初是我父亲亲自定下这门婚事，我还是希望当面跟你说清楚。很清楚了，我答应了。你这就答应了？不然呢？ 会不会有点突然啊？心愿的丫头刚接受楚家的企业，你要帮助她坐稳楚家董事长的位置，也算是报答你楚伯父当年的恩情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你长大了，也是时候回家了。是该回家了。妈，你怎么都不跟我商量一下就让我嫁给他？这事儿还用得着商量啊？你关伯伯的儿子一定不会差，这个事儿。 就这么定了啊！我找个人给你收拾个房间，你先住下，过些日子挑个良辰吉日就把你们的婚礼办了啊！谢伯父，哟，你就是心愿要嫁那个小狱警啊？秦玉，不得无礼。伯父，你要让心愿嫁给他，我管不着。但是他还没和心愿结婚呢，现在就住进我们楚家，一个穷狱警连住的地方都没有。伯父，我给你帮助。 没找我，也是，在中海租地下室，你这个小狱警的公司还是负担得起的。伯父，那我先走了，你先坐会儿。我再坐会儿。啊！干什么呢？啊！我们这儿不许放垃圾桶啊！我回家呀，回家。哎。 你知道这什么地方吗？你回家，赶紧滚啊！这真是我家，你也装了？哎，这要是你家，我立马跪这儿给你磕仨响头，以后你就是我父亲。哎，赶紧走！哎，不是，什么情况？这捡破烂的不知道从哪溜进来，刚要把他赶走了。我真不是捡破烂的，我是回杨叔。 你是小芳，杨虎见过少爷，通言少爷回家。少爷，父亲，父亲，父亲，你干什么？这有点误会，你起来吧。少爷，我终于把你盼回来了。自从夫人走后，我一直期盼您回来。是啊，终于回来了。
少爷，自从夫人走后，家里的产业一直都是我在打理，也就是现在的汇丰集团。养虎无能，目前集团在中海也只是二流企业。这些年辛苦你了。我养虎的命是杨家的，为夫人和少爷守着这份家业是我的本分。我马上安排董事会让您接手公司。先不急，我汇丰集团的关系暂时不让别人知道，等时机成熟了之后再说。既然我回来了，我就会把我妈的产业发展壮大。不过现在有另外一件事情要做。是，少爷。爸爸，我们还回来吗？这里啊，是妈妈留给你的。等你以后长大娶媳妇的时候，咱们就回来。那我要快点长大，早点娶媳妇儿。看来你这媳妇儿对你好像不太满意啊。老子一定征服她。需要帮忙了说一声啊，我认识一个老中医。我花子不跟我商量一下就让我嫁给郭晓峰？他不就是义警吗？凭什么让我嫁给他呀？你这不还没嫁吗？你找个机会拒绝不就行了？小心点，我不嫁了，不嫁了，不嫁了。哎，你朋友喝多了，跟着哥几个去醒醒酒。舒服了。谁啊？你拦着我。哎，这不是楚家的那个大小姐楚新月吗？哎，别小声，别小声点，极品。你们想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把楚新月送我房间，这个归你们了。好的，好的。快点儿！放开我！你要干什么？我天龙帮想要的人，我看谁敢救你。我敢！我敢！哪来的野小子？小学生英雄救美啊！放开，放开！来来来，你过来，你跪下，给我磕三个响头，我现在可以考虑弄死你。来，小子，敢跟我们天龙帮的人动手，你小子活腻味了吧？敢动手就你不敢动，赶紧滚！好，今天算你走运，你给我等着！哎哎，星月，星月，你说什么？昨晚赵岩为了救星月，把天龙帮的人打了。要不是赵公子及时赶到，我和星月恐怕就被天龙帮的人给……哎哎哎！你这个人怎么睁眼说瞎话呢？明明是我。是什么呀？你不会想说是你救的新月吧？难道不是吗？关晓峰，你这样只会让我更加的看不起你。你这样只会让我更加的看不起你。你记住，赵公子那里我会去当面道谢的。好你个徐梦梦，竟然敢阴我！就是他。我今天心情不好，最好别惹我。心情不好，我就惹你了，怎么了？啊，我就惹你了！哎哎哎哎哎！不想死就给我消失！来，让我看看，谁呀、啊？这么大的口！见过了呀？这什么情况？二当家，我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见过二当家？见过二当家。二当家的，怎么是您啊？您什么时候来的中海？也不告诉我一声。孙龙，我呢，心情不太好。哎，你带着你的人，马上给我滚蛋！滚蛋！马上滚蛋！滚滚！二当家的，你有什么事儿？随时联系我，叫我啊！等一下，我是来跟你道歉的。道歉？我今天是被赵岩胁迫才那么说的。赵家势大，我们家有很多生意命脉都掌握在赵家手上，他让我帮他追新月，我要是不帮他的话，我们家就得完蛋。你说要我怎么办吧？行行。我原谅你了，
真的？真的。你人真好。那为了表达歉意，我送你回家。哎，你别这样啊！星月看到我误会的。别拉我！你别拉我！你住这儿呀？是啊。你还有事吗？那个，我能不能进去喝杯水？不能。我就不信了，老娘还拿不下你。心月，你今天来找我有什么事情吗？上次的事谢谢你。我们是朋友了，不用这么客气。你今天来找我。我今天来吧，其实是有件事儿想请你帮忙。只要是我赵岩能帮的，一定。我们公司这边吧，最近银行贷款到期了，急需一笔钱周转。你要多少？2000万。两千万？这虽然也不是什么大数目，可我们公司啊，最近新项目刚开工，也是用钱的地方。这一时半会儿啊，还真……我明白。那我再想想别的办法。哎，心月，你别着急，我倒是有个办法。什么办法？高利贷啊，这虽然这利息是高了点，但是能解决你们的燃眉之急啊。等事情过去了，你们尽快还上就好了。我跟那边打个招呼，这利息啊，给你们算低一些。赵总，你确定楚家短期内还不上这笔钱？张总放心，我这边啊，会让他们的贷款批不下来，到时候他们还不上，我自然会出手帮助他们的。哎呦，赵总好算计啊！你是想借机吞了楚家吧？啊！楚总，2000万可不是小数目。我如果放款给你，你什么时候能还呢？一个月。哎呀，一个月。半个月也可以，我们就是贷款到期了，银行回一下款，很快就能回来。那要是银行不批了呢？不会的，我们楚家的信用在银行一直是很住手！快走吧，你怎么来了？谁呀、啊？谁、啊？我怎么？哎呀！你敢打我？你知道我们公司背后的老板谁吗？你他妈是谁？你们楚家完了，还有你楚新月，洗干净，等着被兄弟们玩死吧！啊！开什么？这件事情闹得够大吗？心月，你不用管了，资金问题我帮你解决。你解决？你怎么解决？你现在还打了人，我现在就去求赵岩，求他出面和解。心月，你别叫赵岩这个孙子。关小芳，不要以为今天来救我就可以这么说我的朋友。看在我爸的面子上，我会去求赵岩尽量保你。事情解决之前，你让我先躲躲吧。哎，心月。躲？你以为躲得掉吗？我告诉你，赵岩保不了你。背后有人是吗？立刻打电话给你们老板，让他把这个老子给我过来。行，刘总，你就在这等着。大哥来了，你怎么死？我等着。大哥，大哥，就是这小子，是您啊，马主任。大哥，您这是？闭嘴。你小子长本事是吧？还是我的女人？林姐，林姐，那不是他狠心不长眼。来人，把这狗东西给我拖出去！啊，大哥，我错了，饶命啊，大哥，我求你了。来来来，林姐。
二当家，我听说楚家需要2000万周转，我这就安排放款，利息没有了，不要了。行了，别占便宜，利息还是要的，就按银行贷款利息算吧。是是是，谢二当家，我这就去安排。啊，哎，滚了！滚！你来干什么？哎，几个菜啊，喝成这样？怎么，不好意思呀？还是说你不行啊？你说什么呢？要不是看你喝多了，我不趁人之危，我非让你知道知道小爷我行不行？那你证明给我看啊。你温柔一点嘛。行，你厉害，我认怂，我睡觉，你自便。哎，你别走啊！跟我斗，我看你能撑多久。你们怎么都愁眉苦脸的？最近问题不都解决了吗？解决？怎么解决？人家赵岩好心可能帮我们介绍一家能放的公司，你倒好，把人给打了。你知道那个公司背后是谁吗？不就孙龙吗？打了天龙帮的人，搞房子贷款，现在还跟没事人一样坐在这儿。啊，你就是太注意，有什么事不能好好商量啊？怎么动不动就打人？你打的还是天龙帮的人？什么意思？孙龙没有放款吗？放款？你把人家打成那个样子，他们怎么可能会放款？什么事？你说什么？爸，孙龙那边放款了，而且还是按照银行的最低利息算的，说是受朋友之托。真的？太好了，我就说嘛，这事不就解决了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是想说这是你安排的？不然呢？你要点脸行不行？人家孙龙口中的朋友怎么可能是你这个小狱警？你也太看得起自己了。你要点脸行不行？人家孙龙口中的朋友怎么可能是你这个小狱警？你也太看得起自己了。要不是我求赵岩，孙龙怎么可能会善罢甘休还放款给我们？既然问题解决了，大家都少说两句啊。这两天安排一下时间，好好谢一下赵公子啊。可是伯父，这事真的是……小凤，我看你天天也没什么事做，就到公司来上班吧啊。我让新月给你找一个合适的岗位，如果你不习惯，咱就边学边干。爸，怎么能让……行了，这件事就这么定啊！不用了，伯父，我自己会找工作，就不麻烦您为我操心了。我还有事儿，先走了。大伯，您真是找了个好女婿。这孩子，真是一点都不像关老兄啊。兄弟，你真行啊！为了当个赘婿，这你都能忍？你他妈才赘婿！哎，对了，我听说叶庆新来中海，他来干什么？顾氏集团的顾珍娜和叶庆新是好闺蜜。我听说叶庆新这次带了好多资金过来，就是要帮助顾珍娜并购陆氏集团。陆氏集团，董事长叫陆琴。对。你不能进去。你不能进去。你是什么人？我是受我陆天海之托来帮助你的。我父亲死了，你可以走了。你知道你父亲死了？他真的？你要是没有别的事，
可以先走。顾世金要动手并购你的公司，你知道吗？请你出去，否则我就叫保安了。哎，你们这帮搞企业的女人，没有一个能好好说话的。孙总，你这是？罗总，当初咱们可是说好了，我把东边那块地让给你，等你开发完了，分我10%的利润。现在你开发完了，是时候兑现你的承诺了吧？钱不是已经转给你了吗？你是在跟我开玩笑吧？那块地现在值5000万，你给我100万就想把我给打发了？那块地的利润还不到1000万，给你100万，你还嫌少吗？啊，陆总，陆总啊！我理解的10%，可是500万。我不要太过分了。你最好乖乖把剩下的400万打给我，要不然我可是要收利息的哟。信不信我现在就报警？报警？你信不信警察来之前我就能把你拉？我大不了叫个兄弟去蹲几年监狱。那又怎么样？你敢！兄弟们，把那娘们给我扒了，老子今天就让他知道谁才是中海地界的天主手。放开我！哪来的野小子？我实在看不下去了，你们这帮大老爷们欺负弱女子，要不要脸啊？小飞，我劝你别多管闲事啊，要不现在就废了你。雪丁，我跟你们三个数，从这里给我消失。三。谢谢你啊，让你接下了。你放心，他们以后不会再来找你了。真的是他让你来的？真的是他让你来的？我离开幽都监狱的时候，他托我照顾你。他倒是轻松。我最近得到消息，帝都有人带了一大笔资金来资助顾真娜。目的是帮助顾真娜并购你的公司。其实我也有耳闻，银行那边估计也是被他们买通了。我们公司现在根本拿不到新的贷款，眼下公司这几个项目都有竞争。资金问题我可以帮你解决，但是需要你拿出手里的银子，这样对你未来控制公司有一定的风险，你愿意吗？我相信你。二当家的，刚才我的反应还可以吧。今天要不是真的遇到了我，那陆晴岂不是要被……啊，不不不，本来我就是来吓唬吓唬的，没想到遇见您了呀。这不是为了让您英雄救美吗？我就稍微的夸张了那么一奶奶啊。您放心，我平时不这样啊。一奶奶是吧？一奶奶。孙总，我提醒你一句，你要是再进去，我他妈废了你。我这次约你们过来呢，是有个好事想跟你们聊聊。还有好事儿？今年我们公司开发的项目有点多，在资金周转上面啊，稍微有些吃力，所以我就打算把我们公司一块准备开发的地让给他。你们公司这些年的项目一直都很不错，大家都是有目共睹的，现在竟然愿意让出新项目的开发权。咱们都是朋友，这肥水不流外人田吗？哎，不知是哪块地，暂时保密，项目发布会上会揭晓。这赵总这么神神秘秘的，该不会是这项目砸手里了吧？笑，我们赵家什么时候有项目砸手里？只不过呀，
确实是资金周转有些吃力，才会选择让出这个项目。我也是看在大家都是朋友的份上，先跟你们谈。既然你们不相信我，那我也可以去找陆家或者顾家，相信他们啊会很乐意接受这个项目。赵总一直这么帮我们楚家，既然赵总把我当朋友，我楚新月也不是那么不识好歹的人。哎，这样，让我先跟家里人商量一下，明天给您答复。那就提前预祝我们合作愉快。什么？你们要接手赵家的新项目？新月跟我商量过了，赵家对咱们有恩，这一回赵家让出新项目开发权，想必一定是非常困难。而且呀，接手赵家的项目对于我们来讲也不是坏事，赵岩的眼光很毒，他们要开发的项目一定是不错的，这次咱们接手应该还能再赚一笔。你们会不会太天真了？那赵岩是傻子吗？就算是傻子，他的新项目真的那么好，他要缺资金吗？他直接银行贷款了。你个小运行，懂什么商业操作？你是不是看不得我们楚家好呀？行了，小芳，这件事你就不要插手了，毕竟这是公司的事。你也觉得赵家有问题？我只是不相信赵岩罢了。楚家上下没有一个相信我的。他们一直认为赵岩在帮助楚家，所以完全不怀疑赵岩会坑楚家。我已经找人调查赵氏集团了，应该很快就会有消息。希望不是我想的那个样子。我在想，喝多少才能放倒你？然后我就想放倒我呀？那你可够呛啊！那我们就直接点吗？干什么？你三番五次挑逗我，你到底要干嘛？我想做你的女人，有没有名分不重要，我只希望在我需要帮助的时候你能够帮我。合理。现在是我把你关到了。你怎么了？袁新月毕竟是有婚约的，反正我已经认定你了，只要你想，我随时都可以。杨叔，我会让齐海往汇丰集团投资一笔钱，再以汇丰的名义入股陆氏集团。您要入股陆晴的公司？您要入股陆晴的公司？我受人所托照顾陆晴，现在陆晴公司急需一大笔资金，我和齐海说好了，算是投资给我。至于陆晴公司那边的股份，由我代持。楚家那边，楚家对父亲和我有恩，但是楚家现在很有可能中了赵家的圈套，谁让公司准备打贪官了？父亲，我马上安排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去个洗手间。我没事吧？没事。没事。今晚就让老子好好享受一下。少年，坏了，这是我。喂，上次你让我查赵家的事儿，我忘了告诉你。赵家好像得罪了帝都的一个家族，最近一直被打压，连银行都已经不再给赵家换了。这次呀，他们拿出了很多项目融钱，估计上不住。
什么？这事你都能忘？那你这边抛文还记得什么？还有个事儿，我刚才看见赵岩好像带走了一个不省人事的姑娘，好像是紫心月。什么？你又跟着赵岩的狗东西，要是跟丢了，我得问问你。这世事无常，我明天就要走了，临走之前啊，能睡了你，也算是了却了我一个心愿。好好享受吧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你这什么东西？老子活着也疼！金月，你没事吧？金月，金月，你说的这些都是真的吗？他赵家能卷着钱跑了？都是你干的好事儿。知音要去投资赵家的生意，你知道吗？我们拿下那块地，以前是刑场，被称作杀人案。现在赵家跑了，留下这块鸟不拉屎的废地，你要我们怎么开发？我也没有想到赵岩他会明天召开公司董事会，你让位吧。明天召开公司董事会，你让位吧。爷爷，当初要投资赵家的项目，我可是跟大家商量过的。你是董事长，你那么相信赵岩，我们能说什么呀？这件事就这么定了，董事长的位置就由心玉来做吧。可谢谢谢爷爷，我一定不会辜负爷爷的厚望的。等一下，如果我能挽回楚家的损失，心月就不用让位了。你有办法？我早就感觉赵岩有问题，所以提前准备好了资金。杀人澳这块地我买下来就是。就你？你一个小狱警，你知道买一块地多少钱吗？年轻人，说大话要注意分寸。楚老，够了，关晓峰，你还嫌不够丢人吗？这是我们楚家的事情，跟你没有关系，你赶紧走。这是我们楚家的事情，跟你没有关系，你赶紧走。切！往楚家账户上转2000万，都到这个时候了还在装。现在合同已经签了，要是钱到不了，就别怪我不讲情面了。爷爷，您还相信他呢？他一个小狱警，打一个电话就能拿到2000万，开什么国际玩笑呢？你说的也很有道理，但要是我真的能拿出2000万呢？要是真的能到账，我立马跪下来叫你爸爸。哎，这个是你说的啊？楚老，您可为我做过见证啊？这钱要是真的能到账，我会让他兑现承诺的。您这么说我就放心了，以您的身份也肯定不会赖账的，对吧？关晓峰，你如果拿不出这么多钱的话，就不要在这里应撑了。汇丰集团真的汇了2000万，查一下工资账上是不是有人转进来2000万。啊，我知道了，是真的。这怎么可能啊？我的承诺已经兑现了。那么你的呢？你在说什么呢？怎么刚才说的话这么快就忘了呀？你不是说叫我马上拿出钱来去跪下叫我爸爸吗？这气头上说的话怎么能当真呢？怎么不能当真？我这个人对承诺一向很认真。我这个人对承诺一向很认真。不会吧？你要赖账啊？楚老，这件事你可是见证人啊。跪下，道歉。爷爷，
跪下道歉。对不起。什么？你是不是少了一句叫爸爸呢？你不要得寸进尺。关晓峰，你不要太过分了，心玉已经跪下道歉了。行，看在你面子上，我就放你一马。还有，你是怎么跟汇丰集团扯上关系的？这事儿以后再说。楚老，既然地的问题已经解决了，那新月董事长的事儿，您看？那就还是小月继续做董事长吧。爷爷啊，爷爷，我还有一件事情想当着大家的面宣布。关晓峰，我要和你退婚。我要和你退婚。你是不是傻呀？花2000万买一块废地，我才不要和你这样的傻子结婚。一个傻子闯的祸，另一个傻子接盘。姐，其实你俩挺般配的呀。闭嘴，口无遮拦。好，我答应。听说你砸了2000万帮助楚家，还被楚新月退婚了，好心当成驴肝肺。我说你到底图什么呀？图报恩。出去，滚出去！姐，您再宽限我几天，滚出去！我这边马上发工资，我立马给您交房租。姐，别说废话。姐，您理解我们一下，姐。宽限，宽限你多少天呢？你没钱呀、啊？没钱睡大马路去？你不是监狱狱警吗？带着你儿子直接住进监狱得了，那里呀、啊，管吃管住，还不花钱。爸爸，我们不求他，我们住别处去。尝尝可甜了。那时候我爹带着我去了幽都，是我们最落魄最走投无路的时候，除了新月的父亲楚长青，没有任何人愿意帮助我们。所以就算楚家人不待见我，我也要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。原来是这样啊，看不出来你这个人还挺重情重义的。哎呀，别想这么多了，走，咱们喝酒去。都这么晚了。走嘛走嘛，喝开心了有奖励。那我等你的奖励咯。认识一下，这是我的朋友关晓峰。关公子你好。你好。幸会关少。幸会。你这穿的什么衣服？一股穷酸味儿，我臭死了。默默，你怎么回事啊？这什么阿玛尔古罗都招来做朋友？你怎么说话呢？多开心啊！这么多能忍，穷人就是有骨气啊！遇到了事儿还让女孩子站面前挡着。要我说呀，真这么有骨气就不该出来，你还是回家找你妈哭鼻子去吧你。啊啊不好意思，打人了，打人了！不好意思，没忍住。有没有人跟你说过，像你这么嘴贱的人就不该出门？知道这是谁的地盘吗？我管你谁的地盘，老子打的就是你。老板娘来了，快别打了。什么事儿闹得这么不开心？你是花闺女，我是知道的，我都没敢动手，我等着您给我做主啊！
是你先动的手？是啊。你呀？你觉得应该怎么处理？钻过去，爬出酒吧。今天这事我不跟你计较。小伙子，乖乖跪下，钻裤裆爬出去，然后再给他道个歉，这事就算了。啊？算了。大姐，你谁呀、啊？真把自己当回事了？再说了，虽然是我先动的手，但他所见在先，侮辱我可以，但说我妈不行。小子，我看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呀、啊。既然你不愿意接受惩罚，那我只能按照我的规矩，给我好好教训教训他。敢得罪丽，老子今天废了你的事。关小芳，这是丽姐的保镖恒哥，你不是他的对手，先认错吧。是他先嘴贱的，我干嘛认错？这人怎么油盐不进呢？好汉不吃眼前亏。我长这么大就没怕过谁，等我啊。就这三脚猫功夫也好意思出来做保镖？你还别的保镖吗？这个弱鸡还行啊，要不回头我给你找两个稍微扛揍一点的弱鸡。臭小子，给我等着。放心，我在这等着，哪也不去。刚好我今天心情不太好，活动活动筋骨，赶紧找两个过来给我练练手，要不今天就太无趣了。好，你等着。丽姐，大老板来了。啊，大老板？没想到今天大老板居然在酒吧里。这下子姓关的九条命都不够他死的了。小峰，你听说大老板来了，你赶紧给他下跪认错，说不定他还能放你一马啊。好，那我一定把大老板打到揍下沟求饶为止。你这人怎么不听劝呢？是哪个混蛋敢在我的酒吧闹事儿？是哪个混蛋敢在我的酒吧闹事儿？老板是他，就是这个混小子，在我们酒吧闹事不说，我来主持公道，他不但不接受惩罚，还把我们的人也打了，你一定要好好教训教训他。哼，小子，做人嘛，要懂得分寸，适可而止。你在我的酒吧闹事儿，就凭你臭干爹，动手打了我的人，错上加错，你自己废了你自己的右手。再跪下来，好好给我们家小丽道歉，认个错，我保证让你活着从那儿走出去。他妈的，我们大老板盖着你坐着，你以为算老几啊你？我走。几天不见，胆子不小，都敢这么跟我说话了？不能，那别作死了。大老板，咱们今天就走出去。怎么是你？你们认识？哎，都他妈给我长脸是吗？啊，谁他妈得罪我峰哥了？哥哥哥，哎呀，我亲哥呀！你说说你，你来我这酒吧玩，你怎么不提前给我说一声？这事儿闹的，哎，小丽，快过来，给我峰哥道歉，快道个歉。峰哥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我有眼无珠，愿不识泰山，就打你几小人过，高抬贵手，饶了我吧。差不多。不错，闭嘴吧你。你的人就算了啊，但是他刚才说让我跪下，从他裤裆下面钻过去。什么？小二，你说钻？妈的，不管啥事儿，不能干啊！我操我操，我真没找我的刀了！我操，我真没找我的刀了！那你，那得看我峰哥愿不愿意，我可送。峰哥。
算了，看在秦少爷面子上，饶了你。谢谢峰哥。不过我提醒你，下次出门把嘴洗干净。洗干净，一定洗干净。滚滚滚滚！峰哥慢走，下次再来啊。老板，这个峰哥他到底是什么人？我告诉你啊，他下次要是再来，你给我好好招待着。我的峰哥呀，恐怕整个中海地界都没人敢惹他。这么厉害吗？厉害，那当然厉害。我进去的那几年呀，没少被他收拾。出来之后呀，我们都成了哥们儿。毫不夸张地说，帝都的几大家族都不敢拿他怎么样。你今天太帅了，真没想到连齐海剑你都要毕恭毕敬的。我很好奇他为什么那么讨厌。可能是因为打他打多了吧。说好了你今天晚上陪我喝酒。这就要开讲了。那就看你想不想要了。喂，什么事儿？我跟你说，你捡到宝了，知道吗？什么意思啊？我跟你说，你捡到宝了，知道吗？什么意思啊？你不是买了楚家那块废地吗？说重点。那个所谓的杀人澳呀，其实已经被省里划进了下一步的中海商业特区。过不了多久呀，那块地就会变得寸土寸金。买下那块地绝对稳赚不赔。你确定？我当然确定。我二叔今天就在省里开会，刚才告诉我。本来就想着帮新月一下，没想到啊。这么好的事儿你怎么听着一点都不高兴？行了，看在你提供情报的份上，那块地开发权分你一份。很上道嘛，我就是这个意思。就是，我听说你从楚家拿了块地，所以想和你谈谈共同开发权。这是一项合同，你可以先看看。这是一项合同，你可以先看看。怎么合作？公司投资项目预算的70%，占公司股权的30%。这么做你不觉得亏吗？你都愿意花2000万买下这块地，我相信你。你别恭维我了，我猜到了，你是听到什么消息了？行，这样吧，项目入市投资50%，利润我们50/50。好。我怎么有种中签了的感觉？喂，哎，我这儿有瓶顶级红酒，想让你帮我尝尝瘾。哎，你现在有空吗？有，拍照接我吧。哎，好嘞。是真的，有收藏价值，多少钱？1000万。1000万。行，买了吧。得嘞，我要了。谢谢峰哥，我先去付款啊。新月，这就是你们家的酒庄啊，好多名字，不错。梦梦，你不知道，这摆在外面酒架上面的都是一般的货色，真正的好东西在里面呢。哎，怎么了？那不是你的未婚夫关晓峰吗？什么？我已经跟他退婚了。我已经跟他退婚了。真的吗？
为什么呀？你来干什么？我已经跟你退婚了，你不要一直跟着我好不好？哦，原来这是楚家的酒庄啊。你就不要演了好吗？你知不知道你这样很讨厌？哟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不要告诉我你是来买红酒的。当然不是，我真没那雅兴。也是，你不要以为你搭上汇丰集团就觉得自己很牛批。汇丰集团不过是个二流企业，上次你花2000万买了块废地，现在你快玩完了吧。别紧张，峰哥的女人我还真不敢动。哎，接着看戏，这压轴大戏就开始了。你可以走了，你们俩没关系，我以后也不想看了。不买东西就赶紧滚，别在这丢人现眼。谁说我们不是来买东西的？齐海，齐大少，那瓶酒，峰哥，齐少，那瓶酒是？没错，今天晚上呀，我要跟峰哥吃饭，那我不得拿瓶像样的酒？要不然怎么对得起这峰哥赏我脸上？那瓶酒可是价值千万呢、啊，这么贵的酒，你就打算这么把它给喝了？1000万而已，那昨天峰哥送我的礼物，那可值好几亿呢。那酒买来不就是给人喝的吗？拿不成买回来，天天供着上下香啊。行，既然这里不欢迎我们，齐海，我们走吧。得了，峰哥，哎，我跟你说啊，咱俩一会儿就去撸个串，今天晚上你就把那酒炫妥了。还真给这俩人装到。小狱警，这么牛皮？什么事儿？还是安全部部长位置空缺的事儿，陆总，我知道您忙，要不然您安排秘书处理一下，发个通知，就一会儿能解决的事儿，咱就别拖了。安全部部长已经有人了。啊，谁呀？关晓峰。关晓峰？他谁呀？哪儿冒出来的？自己送上门来。你个20多岁的毛头小子，当了几年狱警，就敢抢老子的部长之位，反了他了！这个，咱陆总不是还单身的吗？不会是看上那小子？不可能，一个小狱警陆总能看上他？再怎么说，我也是你的资方代表啊。那不正好吗？你做了安全部部长，公司的一举一动，你不是知道的更清楚吗？那就这么定了，明天入职。哎哎，什么定了？哎，果然女人没有个省的灯。特别是这种漂亮的女人，肯定是他花言巧语骗了陆总的关注，才走后门进来的。要不然论能力论资历，部长的位置肯定是咱们军哥的呀，哪里能让他呀？军哥，咱可不能让那小子得逞啊！为了您部长的位置，为了陆总，咱得想办法把那混小子赶走。放心，干不了。不出一个月，老子一定让他灰溜溜的从陆氏集团滚出去。往后，安全部还得是老子说了算。这是我们公司新来的关晓峰关部长，大家欢迎。
大家这都干嘛呢？这是都没吃饱饭啊？这是对新部长该有的态度吗？起来，快来，大家热烈欢迎关部长入职我们陆氏集团，欢迎。没事，大家还不熟嘛，随一点就好，以后就同事了。请多关照了啊。林秘书，您要是有事啊，你就先忙吧，来关部长熟悉一下工作环境。好，那就麻烦邵副部长了。关部长，咱们安全部啊是凭本事说话的地方，你是新来的，又这么年轻，大家看你啊资历浅，难免会不服气。这样，他们谁要是敢怠慢你，你就跟我说，我收拾他们啊。行，我知道了，你忙去吧，我自己转转着。金哥，您来了。军哥，这新来的也太不给您面子了吧？狗屁本事都没有，偏偏要占着茅坑不拉屎。他抢走的位置，老子迟早要让他交出来。哈哈哈哈。陆总，我每天从这儿经过，他不是在睡觉就是玩游戏，一件正事儿都不干啊！随他吧。哎，是啊。陆总，龙虎集团的向总约了和您晚上见面，向总和天龙帮关系一向匪浅，要不您还是别去了吧。我当然知道他们不怀好意，长南老街区那块地皮本来是他们龙虎集团志在必得，没想到最后竟然被我们给拍下了。现在他们盯上的杀人案又落到了我的手里，还是得去。要是怂了这一次，往后咱们陆氏都别想在龙虎面前担心。那我去安全部传话，让邵副部长今晚跟着您一起过去，让郭小芳也过去。好的，陆总。陆总的事儿天还大，知道你是走后门进来混吃等死，就算是这样，你坐在这个位置上就该拿出点部长的样子，要不然就算是陆总再喜欢你，我也一定会告到董事会，让他们撤你的职。关小芳，我跟你说话了，你聋了吗？我操，你干什么打环呢？陆别当陆总来压我，喝大义凛然，还不是惦记着我屁股下的部长职位，还保护公司。不问你孙来的时候你他妈在哪儿？你他妈在哪儿？你管我在哪儿，在哪儿都是为了陆总和公司尽职尽责。陆总没告诉你吗？孙来的时候是我帮他打的。你胡说，你个毛头小子，你有嫩大能耐。哎，我话还没说完呢，你回来。你去龙虎集团的向总跟我们陆总之间的恩怨大家也都清楚，这次他是奔着杀人澳的这块地皮来的，陆总不会让出地皮，向天很有可能会使用一些非常规的手段，咱们提高警惕，随时做好出手准备。哎呀，有我在保你陆总安全啊。哎哎哎，这是老板的车。老板车子？你，青青，我就知道这次你一定不会迟到。向总，请。
青青，沙人傲这块地你确实得到的呀。不过我怎么听说沙人傲那边可是有点乱的，你虽然拿到了这块地，但是却无法进行开发的话，不如这样，把这块地让给我。向总说笑了，你怎么知道我们没有名字小弟？那我怎么听说前两天孙龙那小子带着一帮人，可以说是直接闯进了你董事长办公室？哎呀，好像你还差一点被欺负了。哎，可见你们公司安全部工作能力一般呢。我告诉你，杀人澳那片地可是盘踞着不少的地痞和流氓，就凭你们公司现在安全部的整体实力，恐怕难以镇住他。向总，我们都还没对地皮进行开发呢，您现在否定我们安全部的工作能力，为时尚早吧？那可不见得。向总什么意思？作为陆氏集团的友好伙伴，我特意从帝都请来了一位高手，正好可以考验考验你们公司安全部的整体水平。如果说你们安全部职业素养全部达标的话，对于你让出这块地的要求我绝口不提。但是如果你们不够看的话，那这块地我们真的应该好好商量商量。不就是打架比拼武力值，不用说的这么冠冕堂皇，直接摆个擂台得了。正是。关晓峰，我们公司安全部部长。原来是关部长，听关部长说话给自己留信心。好，既然关部长都这么说了，那咱们就手底下见见真章。陆总，你意下如何呀？好，向天有备而来，他的人和孙龙那帮废物可比。关晓峰，看来今天真的要靠你了。希望你是真的。有请程先生。关部长，这位就是我从帝都聘请过来的高手程先生。你小子有胆就上来试试。我去，我还以为什么样的高手呢，结果就这。陆总，韩总，你们陆氏集团的员工，我跟你讲，全部都是打嘴炮的功夫，一遇到真事儿立刻变成了软脚虾。他们被我的气质说震慑，理所当然，向总不必夸耀。大师不愧就是大师，果真有大师风范。到底能不能行？向总，他这是怕关晓峰这个开后门进来的是个例外，我们陆氏其他员工是有真才实学的，我们雷鸣跟程先生切磋切磋算是逃教，您看行吗？哎，我先重申一下，我实在是太失望了，我本来能以为找出什么样的高手，结果就毁于邪神是吧？都一样，都一样。
嘴强牙硬，小子，有本事你上来试试。晚位雷鸣，请教程先生高招。雷鸣，好，过来，鼓掌吧。小子，你功夫挺不错，只不过遇到了我。这就是不自量力的下场。少副部长，有把握吗？我可以试试。你不行，别试。你行，你上去试试啊！我试就我试。向总，以后别人家的事儿少管，否则你猜下一个吐血的会不会是你？还愣着干嘛？走啊！向总，疼。陆总，我恐怕不能继续做安全部部长的位置了。你要辞职？香人澳的安全隐患已经解决了，我也得该做我该做的事了。可是，你放心，要夏天再来找麻烦，我依然在你身旁。好。为了和陆晴合作顺利，杨叔，接下来我会接手汇丰集团，你安排一下。是，我马上安排，召开董事会。汇丰集团还缺一位副总吧？我想毛遂自荐一下。你想来我公司当副总？你想来我公司当副总？嚯，名校毕业，还是工商管理专业，在世界500强任职过。行，我公司副总就你了。那这位单身的帅哥，你女朋友的位置，能不能给毛遂自荐一下？毛遂可没你这么诱人。吃不完还要自己开休息一下，好烦啊！哎，美女，别人有幸请你坐我车回家吗？给你这个表现的机会，咱们就吃点东西吧。你想吃什么？我想吃你。那就要看你的胃口好不好了。好不好
试一下不就知道了吗？给你们停车。喂，什么事儿？我想跟你见个面。好。你找我有什么事吗？我想。我帮你。你知道我要找你干什么？楚家最近有几个项目想跟陆氏合作。你知道？陆琴那边我会跟他说，项目会给到楚家，资金方面会先付给你们一部分工程款。那太好了，谢谢你。只要是你的事，我随时都愿意帮你。你怎么啦？好累啊！我看明明很喜欢我的吧？好啦，别生气了。我为什么帮楚星月？你知道原因的。我现在只爱你。真的？真的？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那你以后不许再跟楚星月联系。好，别生气了。萌萌，我觉得越来越爱你了。啊，我都爱上你那么久了，你现在才爱我？我不信，怎么证明啊？那我现在就证明给你看。什么？那块晦气的破地玩了商业特区？消息可靠吗？千真万确，官方文件已经下来了。现在各大集团都抢着和汇丰集团合作开发，汇丰的门槛都被踏破了。那陆氏呢？他们手上可是有一半的开发权。您看，今天一开盘，陆氏股票的涨幅就没有停过。喂，欣欣，你帮我个忙。你走吧，我们董事长今天没空见你。又没空？这都第三次了，你们是不是故意耍我？叶总，你也可以选择不来。轮不到你教我做事。关晓峰，陆青给了你多少钱？我出三倍，只要你把杀人澳的开发权转卖给我。多少？三倍啊？不卖。你说什么？行，嫌钱不够是吧？五倍，我出五倍的高价，这总可以了吧？不卖，你说五十倍。你傻吗？我们出这么高的价格，等于你提前收益了，你一点也不亏。地是我的，我想怎么办是我的自由。关晓峰，你不要以为你现在有点钱就可以跟我们叶家作对。你搞错了吧，叶总，地是我的。我想怎么处理是我的自由。难道叶家还想强买强卖？之前是我小看你了。行，我看你还能得意多久。好了，你也别生气了。关晓峰这小子现在也太嚣张了。
既然他不愿意卖，那我就再想办法。还有办法？这样会不会？欣欣，这件事情你就不用管了。我宣布，云顶广场项目今天正式启动。好，等一下。汇丰的联合开发计划已经归我了。关晓峰，这儿没你什么事儿了，你别滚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这不可能！怎么不可能啊？汇丰集团一半的开发权已经被我卖给顾总了，而且还是低价贱卖的哦。我只花了这个数，100万。不仅如此，汇丰几个重要的业务板块也被我一起打包钱给顾总了。你心心念念的楚家可再也签不到这么好的项目了。你为什么这么做？关晓峰，你真的觉得自己有那么大的魅力吗？你觉得我为什么要跟着你啊？难道是因为爱吗？太可笑了。梦梦，你从一开始的计划打算算计我吗？不，一开始我确实只想做你的女人，可是顾总开的条件实在是太好了，我根本就没有办法拒绝。还有，心里真的有爱过我吗？只不过是把我当成一个发泄的工具而已。默默，这不是真的，我是真心爱你的。真心？你的真心是留给楚心月了吧？任何时候，不管他有任何困难，你都不惜一切的去帮他。我呢？你有在乎过我的感受吗？看不出来呀，关总还是个渣男呢。木马，我只是为了报恩。我不想听你解释，你就等着被汇丰集团扫地出门吧。大哥，这一次真不是我不想帮你，我是真的有心无力呢。谁跟你吃鸭了？还不是当年打压你们家关老爷的那帮人吗？现在家里直接断了我的资金来源，让我立刻回帝都。行，我知道了，这事你别管了。要不你去找叶庆新谈谈，这一切肯定是他在帝都捣的鬼。不可能。大哥，都什么时候了，这面子不重要。这不是面子的问题。先不说我不愿意求叶庆新，就算愿意，在这个节骨眼上叶星星不会放手的。他来中海目的很明确，就是要帮顾真娜称霸中海商界。这个叶星星仗着他爹的身份在中间捣鬼，别让我逮到他，不然我非玩废了他。后面事你别管了，我自己想办法吧。陆总，不好了。怎么了？就在刚刚，顾氏集团单方面终止了云顶广场的开发计划，我们的人想继续施工，他们却拦在外面。这也是我们公司今年最大的项目，公司的大部分资金基本上都投了进去，必须确保万无一失。北城，我去找顾振娜。是。
顾之娜，你为什么要暂停云顶广场的开发计划？我手上握着一半的开发权，我想停就停了呗，你能拿我怎么样？你知不知道这样会对我们双方造成巨大的损失？我知道啊，不过我不在乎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别着急，你很快就会知道了。陆总，不好了，云顶广场开发终止的消息已经上了各大媒体的头版头条。今天一开盘，集团的股票已经下降了6个点。肯定又是顾之娜干的。股东们在会议室都吵着要见您，你要不要去看看？小伙子，给你多少万了？给你多少万了？陆星，你是怎么当的这个总裁？开发终止，股票大跌，再这样下去，陆氏就该退市了。何止是退市，再这样停工半个月，我们陆氏就可以倒闭了。我们陆氏就可以倒闭了。陆星，你根本不配做这董事长，趁早滚下台吧。有话好好说，大家冷静一下。我都好了，冷静。车都卖了，房也卖了，还他妈的你！哼！哎，陆总晕倒了。只要你们答应我一个条件，云顶广场的开发计划马上就可以重启。不仅如此，事成之后，我还会多给你们20%的分红。什么条件？你说。让薛梦梦成为陆氏集团的新任董事长。上一任就是个花瓶，这一任又来一个花瓶，都是摆设，我看换谁都一样。你说谁花瓶呢？既然换谁都一样，我同意薛梦梦做董事长，至少能让项目顺利进行。那我也同意，但是顾总，你要信守承诺呀。各位放心，只要薛梦梦成为了董事长，我保证云顶广场的计划马上重启。那我们也同意。那我们同意。同意同意同意。我也同意。是我的错，明明是想帮他的，没想到把他害成这样。才多久没见，又被打回原形了。叫我来就是为了看我笑话是吧？那现在你也看到了，我就不奉陪了。事实证明你没能力在中海的地界上肆意妄为，所以你还是离开中海去帝都吧。当初毁了你的婚作为补偿，这次我会帮你打点，让你进入军方，这样我们俩就算两清了。不需要，你要是没有别的事情你可以走。你可想清楚，这个时候除了我没别的人愿意帮你。叶星星，你不要以为你有军方的背景，所有人就要对你服服帖帖的。我关晓峰就算饿死也不会接受你的施舍。不识好歹，有你后悔的时候。都他妈滚！谁啊？滚！关晓峰是我。关晓峰是我。谁啊？怎么是你啊？进去说。哎。
还给我！你凭什么管我？凭我是你。算了，这不重要。总之，陆晴现在还躺在医院里。薛梦梦、顾振、那叶清心，一个耳比一个春风得意，你就这么自暴自弃，对得起陆晴吗？那你还要我怎么样？我他妈还能怎么样？我该做的都已经做了，我现在已经一无所有了。你还有我呀！你为什么管我？你不是很讨厌我的吗？起初我是很讨厌你，我讨厌你一脸痞相、玩世不恭的样子，我讨厌你总是胸有成竹、自负的样子。可是我知道，只有你是真心想帮我。可是我，唉，我只是还没有准备好要结婚，我害怕。我害怕我会嫁给一个我不爱的人，我害怕我的余生会在遗憾中度过。现在，你之前帮了我那么多次，这次就让我帮你东山再起吧。小峰，你振作一点，我手里还握着楚氏集团呢，咱们俩联手完全有机会翻盘的。你说的对，还没有到山穷水尽的时候，我要让那帮小人付出代价。我们俩来看看你。你也来了。你好点了吗？我没事了。我们俩这次来是有事儿想跟你商量。如果是商业上的事儿，那就不用商量了。陆晴，你要不再考虑一下？就算陆氏集团破产了，我也不能让他们这么嚣张下去。你们接下来打算怎么办？只要是能给顾军那点，别让他们过得这么舒坦，就算我赢了。我们是这么想的。楚总，薛总现在可真是大忙人呢、啊，见您一面可真不容易呀、啊。心月，你说这话咱们可就生分了。说正经的，跟我不错，有钱大家一起赚。这几个项目都是稳赚不赔的大项，我现在根基不稳，这几个项目要是做成了，以后那帮股东谁还敢看清我？心月，咱们做了这么久的好闺蜜，这次我当然不能辜负你的美意了，合作愉快。你找金融专家靠不靠谱啊？靠谱，绝对靠谱。二奶奶，当初在监狱多亏了您照顾，我保证不能坑您啊，所以。您放心，要是这事儿不成，您把我脑袋摘了当球踢，行，我就信你一回啊！我这边一切顺利，薛梦梦同意了跟楚氏的合作，我给他的三个大项目都需要巨额的资金运作，接下来他必须抽调更多的资金投入，很快就会资金紧张。我找来的金融专家会持续做低陆氏的股价。你呢？通过楚家转入汇丰的钱，用来购入陆氏的股票。听说你还私下收购了不少股东的股份，到时候加上我手里的股权，陆氏还是得我们收份。这件事情结束之后，陆氏还是你们陆氏。我不跟你讲，小陆董事长逢年过节把你送红包了。关总后。干杯。不是跟楚行月谈成了好几个大项目吗？陆氏的股价为什么还大跌不止？薛梦梦，你到底怎么做事的？你这样让我怎么跟陆氏的股东交代？我不知道啊，顾总，我明明已经很努力了，发生这样的事情，你不能怪我。什么叫不能怪你？你现在是陆氏的 CEO，
陆氏股价跌得都快退市了，不怪你，难道怪我吗？现在事情已经发生了，对我发火有什么用啊？你就不能想想怎么补救吗？好，我现在先不跟你计较。说，还说什么？近期有个神秘买家大额购入陆氏股票，经查证是汇丰集团现任董事长关晓峰，而且他现在已经是陆氏最大的股东了。是他。而且陆氏的股价也不是无故走低，是有人在背后操盘，故意压低股价，估计也是关晓峰搞的鬼。那楚新月的合作难道也是？你个蠢货，让关晓峰耍得团团转，我这是脑子被门挤了才会相信你。从现在起，你不是陆氏的董事长，给我滚出去。顾振娜，当初要不是我，你能拿下陆氏吗？现在你是要卸磨杀驴了是吗？本以为你是个聪明人，没想到你只是个没脑子的蠢货。我把陆氏交给你，你都做了什么？我做那些事也是为了让陆氏的股东能够服我。我也没想到。行了，你不用说了，快滚出去！滚就滚！这个每天只会骂街的泼妇，老娘我还不乐意伺候了。古真娜，你个废物，蠢货，就是要拿我出气，去死吧，去死吧！现在该怎么办？还没来得及把薛家壮大 ，CEO 的位置就先丢了。等关晓峰东山再起，第一个先对付的就是我。怎么办？我不能当他们的炮灰。不行，关晓峰，对，找关晓峰。小峰，我错了，小峰，我不应该背叛你，我不该相信顾振娜那个舍弃心肠的女人，你原谅我吧，小峰，我是被顾振娜的花言巧语给蛊惑了，是我太天真了，小峰。薛梦梦，你背叛我的那一刻开始，我们就没有以后了。不是的，小峰，我爱你，我真的爱你，我只是一时糊涂。你相信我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我以后不会再……梦梦，当初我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从来没有把你当女人。人家和你好好相处，但是你野心实在太大了。不是这样的，小峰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我以后再也不会了。我知道我错了，我知道我错了。杨虎，是。这是他金融犯罪的证据，把这些和他一起交给警方。是。你干嘛？你救我！关晓峰，你干嘛这么对我？关晓峰！你不就是仗着你有叶星星帮忙吗？那如果他不能帮你？爸，你能不能回趟帝都？什么？薛梦梦被关晓芳送进监狱里了？进去吧，进去吧。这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蠢货，活该。接下来关晓芳的矛头很快就会对准我们的，顾总，您得赶紧想想办法呀。从今天开始，陆氏集团由我接管。各位有什么意见吗？我同意。楚氏集团与陆氏前董事长薛梦梦终止了合作，接下来也会与陆氏继续推进。关总，以后请多关照呀。还没去呢。顾总，不好了！林氏集团终止了原材料的供应，还有陆氏集团取消了5000万的订单，我们的产品滞销，仓库都要对不下了。什么？我
我们的股票现在大幅下跌，股东们已经开始闹起来了，怎么办呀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你们不会自己想办法吗？你们不会自己想办法吗？啊？干什么吃的？公司的薪水发给死人了吗？喂，欣欣，我这边出大事，这次你一定要帮我。我被加速召回帝都了。什么？召回帝都？欣欣，你走了我怎么办？这次关晓峰和陆晴他们联手，我们顾氏集团要垮了。娜娜，我也是迫于无奈啊。家族那边突然有军方施压，让我回帝都。家族的命令我违抗不了。不，欣欣，你听我说，顾氏集团是我们顾家人几代人的心血，不能毁在我手里啊！帮帮我，我求求你帮帮我。飞机要起飞了，我先挂了。喂，欣欣，欣欣，喂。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我办事儿你还不放心吗？我一声令下，最迟到今天晚上，东海大大小小的企业都会跟顾家终止合作，到时候看顾真拿什么干。嗯，干得不错。顾真娜我倒是不担心，就怕他那个帝都来的公寓不是后手。这你不用担心了，他一时半会来不了东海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将卸任顾氏集团董事长之务，希望以后大家都各自珍重吧。爸妈，对不起，我没能守候你们的顾氏集团，对不起。钟海，再见了。哎，这次硬仗总算打完了，咱们有机会可以给自己好好放个假了。我还有其他打算。自从接手陆氏，从来就没有过一天的休息时间。前段时间病倒了，反而倒觉得轻松了许多。所以我决定，以后陆氏集团就拜托关总帮我打理，我呢，就当个逢年过节拿分红的闲人就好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问题啊，累，我们累吗？你不是还有新月帮你分担的吗？我才不管他们呢。都叫他。今天的那天的，不好意思。看来这段时间关总过得不如意啊。还不是陆晴嘛。他一走了之，留下那么大个陆氏集团给我，害得我每天汇丰陆氏两头跑。哦，那看来你这段时间是没法去我的楚氏集团做做了。我去你们楚氏干什么？难不成我们楚大董事长很希望我去？俗话说呀，成家立业，成家立业。关总现在已经立业，是不是该考虑成家啦？成家，可惜不知道找谁比较好。要不楚总，咱们俩撮合一下。我觉得关总的方案可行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就勉强答应跟你继续婚约吧。
我美吗？爸，爷爷，我仔细想了想，咱们处事发展到现在已经处于瓶颈期，要想咱们处事飞得更高，走得更远，光靠咱们自己单打独斗是不行的。嗯，是这个理儿。所以我想呀，趁着这次楚家和汇丰集团联姻，干脆将楚氏、陆氏和汇丰集团强强联合，重组成为一个新的集团公司。那小凤的意思呢？心愿说的就是我想的。三家集团合并之后，各位手里原本的股份都会只算为新集团的股份，股东分红一分都不会少大家的。嗯，爸，我觉得这个可行。以小凤的人品，我相信他是真心为了楚氏着想。我不同意，楚氏集团是我们楚家三代人的心血，绝对不可能交给他一个外人。他是我老公，怎么就外人了？他又不姓楚，外人会有外心，我坚决不同意。你呀，小峰和新月已经结婚了，他就是我们楚家的一份子，算不得外人。你再这么口无遮拦，你就给我滚出去。合并处事是大事儿，再容我想想。爷爷，没事的，你慢慢想，慢慢考虑。我想过了，我已经老了，处事就应该是你们年轻人的天下了，想做什么就放手去做吧。别等到了我这个年纪再想做什么就力不从心喽。谢谢爷爷。二当家的来到中海，不仅抱得美人归，他把商业版图呀扩大了好几倍，这样的福气呀是左右逢源，羡煞我也。齐海啊，士别三日用拍马屁的功夫让刮目相看，更好的马屁配出牛逼的你。恭喜楚大小姐，在中海的地界上，你和二当家的联手，那可是这次当之无愧的霸主呀！叫什么楚大小姐？我老婆是老官家的姑奶奶。姑奶奶好。你这张嘴啊，你没个正经的。姑奶奶说你叫老啊？我不老啊。